又一个统一度量衡的人出现了，咱们国产冰箱还是太权威了。谁说中国人不能制定国际标准？14年首次提出了冰箱的保鲜标准，遭到很多反对。理由是呢，中国不可能从0到1制定一个国际标准。面对质疑，几十年如一日坚持自主创新，最终在20年成功把标准立在国际舞台上。2020年成功发布为国际标准。目前呢，该标准已经被英国、欧盟等20多个国家和地区呢采用。国产冰箱用实力回怼，为世界冰箱业提供了统一的保鲜度量衡。这谁听了不得说一句：国产冰箱已经 next level 了。这下轮到老外来抄作业了。